长春航空展的现场。可以看到呢，在我的身旁人头攒动，大家呢把目光共同聚焦到同一个方向。在我的身后呢，人民空军的主战王牌四架歼二零紧紧拱卫着，一架运油二零朝我们呼啸而来。那么这也是双二零首次以这样的同框的方式呢，在空军航空开放活动的现场亮相。刚开场没多久就有这么重磅的惊喜，在本届航空开放活动还会有哪些新元素和新亮点呢？我们接着往天上看。来了来了，现在呢是两侧两架歼二零相向飞行，四机的对冲交叉。刚才我这个角度看，他们高度差以及间隔是非常小的，同时他们在相向飞行的时候，相对速度超过1000公里每小时，那么这就非常考验飞行员的精准操纵能力，要不断的去调整姿态来克服风险。刚才呢，这架歼二零又从我的身后俯冲而过，做了一个大坡度的一个盘旋的动作。当它经过我身后的时候，几乎是听不见我的声音的，只能听到发动机的轰鸣声，且听龙吟，这也是我们国产太行发动机发出的中国心的声音。现在呢，运油二零朝我们飞过来了，做了一个大坡度的盘旋。火花非常的好看，而这个动作呢也是具有实战意义的。现在运油二零正在进行单机机动展示，可以看到呢，在鲲鹏的基础上孕育而来的新一代空中加油机运油二零，虽然身形非常的庞大，但是它的姿态很灵活，展示了着陆拉升、蛇形机动等等的动作。现在呢，可以看到在我的身后，一架运油二零，身后紧紧跟着两架歼二零和两架歼十六，以加油编队低空通常。那么运油二零呢，也释放出了它的加油软管。这也是在空军航空开放活动长春航空展首次展示这样的翼型机的加油编队。那么在去年的空军航空开放活动长春航空展上呢，它还是一张图片，今天呢就已经变成天上飞的我们看到的现实了。